聊了之后，建和就说啊，我要去被谁杀哈？秋天到了，我要去买秋天的外套。他说，邱建和，你出来这么多年，没有一件秋天的外套吗？建和说，记啊，你猛这个丢了。他说，我以前没有秋天的感觉，因为那个行球，因为那几年的牢狱生活，他身体很差，他从来就是直接进入冬天，他没有四季的感觉。他说。讲起来算是我现在比较好，我恢复了四季的感觉，我开始有了秋天的感觉。我们今天在这里要求司法正义，要的就是希望可以恢复台湾人的感觉。我们能不能有所感觉？对人民、对正义、对台湾的未来。等于多少人生？20年又等于一个小孩长大什么？可是我都觉得。我们之所以可以这么轻松的讲，那都是因为那不是我们的人生，那是苏建和、刘炳郎、庄鲁勋3个人的人生，所以我们才可以站在旁边很轻松的说20年又怎么样？以前我们是讲5年怎么样，10年怎样，15年，现在轮到20年了。可是这个20年是怎么换来的嘞？那他们的案子创下非常多的司法记录，是用他们3个人的人生换来的。我在参与救援活动的时候，有好几次我心里都想，好险，这个不是我的人生，好险我没有被诬陷入狱，好险我都没有被屈打成招，我也没有在死牢前面徘徊，这个不是我的人生，我心里这样想。可是我们一路看着他们走过来，那这件事情，我们是不是继续容许这样的事情发生在我们的社会？我们容许我们的司法这样子，那这就是跟我们有关系的事情。再次面对审判，我们已非期待司法给予3个人平反的机会，因为证据及事实早已还清其名誉。今日的审判，正是我们人民给予台湾司法一个重建名誉的机会。我们期望司法摆脱加害者的污名，反省与重生。唯有尊重人民生命自由的司法，才能得到人民的尊重与信赖。我们很愿意相信每一位司法人员在选择职志之初，他们都拥有真挚的正义之心，也愿意为正义而战，用正义来打造司法的名誉。那么，我们希望他们能够跟我们一起努力，如同我们永不放弃诉案一样，也不放弃让司法回归正义的道路。需要换一种争取正义的方法。曾经郑南榕用他的肉身要烧出台湾的自由，曾经林宅血案换来台湾人深层的觉醒，曾经玫瑰少年叶永志他的血换来了性别平等教育法。但是现在不只要转型正义，正义的争取也要转型。我们要苏建和、刘炳郎、庄凌勋好好活着，他们要见证正义，他们要见证台湾不同的未来。台湾啊，你值得更好、更文明、更有安全感的未来。早期当然非常的艰辛，就是因为我们这案子发生在快20年前，然后当时就是因为就是年轻然后就是忽然被带到警察局，然后一连串的刑求、刑讯、逼供，然后还有进入法院审理，然后84年的时候就被死刑定谳，然后当年其实就是对我自己也好，对我家人也好，当然
我们就是非常的沉痛，然后就是不管再怎么样，尤其是我父亲，就是每天他下班之余就是到处去为我伸冤陈情，可是就是从来没有办法，就是让我们看到正义是在哪边。我真的很谢谢人本教育基金会，还有台湾人权促进会，还有司改会等，就是一起陪我走过这10多年的团体，然后也因为有你们，所以我今天还有勇气站在这边。我希望说，我们就是还是就是继续努力或许说我这一生我对我父亲的过世我非常的遗憾，然后我对我没有青春我也很遗憾。然后我对于就是浪费很多的社会资源，我也感到抱歉遗憾。可是我希望说，我绝对不要说因为我等不到正义而一生遗憾。然后谢谢各位大家，谢谢。我说正义，我们约好了11月12号见，请务必要来。虽然你看不见，因为正义女神是蒙上眼睛的，但我们会愿意为你指路。那我把这个明信片放在 Facebook 上面之后，就马上有人泼我冷水，他告诉我说，可是没有邮差。那我就回复他说，我们都是邮差，如果我们愿意为正义女神指路的话，11月12号他一定会在法庭上跟我们相见。所以请大家务必要写明信片，务必要参与相关的活动，务必要尽你任何可能的方式，然后声援苏安。我相信我们可以在11月12号那一天跟正义见到面。